今天我们来聊聊为什么许多男人常常活不过80岁。根据统计资料显示，台湾男性的平均寿命大约只有77岁，而女性高达84岁左右。也就是说，很多男人还没过80岁生日就离开人世。这难道是基因决定的命运吗？还是男人天生比女人命短？其实不然。科学家和医生发现，生活习惯才是让男人短命的关键原因之一。特别有5个坏习惯正悄悄地缩短男性的寿命。你也许会猜，抽烟、喝酒这些不良嗜好肯定名列前茅，但事实让人意外，喝酒这种行为在我们的榜单中只排第5名，而第1名居然是一个难以置信的日常行为，我们每个人每天都在做的事情。如果继续放任这些坏习惯，寿命恐怕会急速缩短。现在就让我们从第5名开始，一路揭晓第1名，看看哪些坏习惯在偷偷夺走男性的健康与岁月。第5名，酗酒杯中酒，命中毒。很多男人喜欢喝酒，下班后来一杯，聚餐时拼个酒酣耳热，似乎已成为习以为常的放松方式。有人说小酌怡情，也有人逞强地吹嘘自己酒量多好。然而，酒精对寿命的侵蚀远比表面看到的严重。我们都知道酒精会伤肝，肝脏是代谢酒精的器官，长期大量饮酒，肝细胞反复受到酒精及其毒性代谢物的侵害，会逐渐变性坏死。最常见的是脂肪肝，接着可能发展为肝硬化，甚至诱发肝癌。许多嗜酒如命的中年男子，常在40-50岁就查出肝硬化或肝肿瘤，无法安享高寿。然而，酒精的危害不止于肝脏，经常喝酒的人，高血压、心脏病、中风的风险也显著增加。酒精会干扰心血管系统，导致血压升高、心律不整，增加心脏猝死的可能。此外，酒精削弱免疫系统，使身体对抗疾病的能力下降，罹患癌症和感染症的几率也跟着上升。更可怕的是，醉酒后反应迟钝，发生意外事故，例如车祸、跌倒的概率飙升，寿命随时可能因一场醉后的不幸而终结。有研究统计，每天好饮的人平均寿命比不饮酒者少好几年。英国的一项大型研究更发现，每周饮酒量大幅超过安全范围时，预期寿命将缩短数年之多。换句话说，你杯中看似欢愉的酒液，其实是在不知不觉中偷走你的岁月。曾有专家警告，一旦养成酗酒的习惯，活不到70岁都不意外。听起来很惊人，但医院里因酒精相关疾病过早离世的案例实在太多了。尽管如此，喝酒在我们这份坏习惯榜单里却只排行第5，也就是说，还有4个习惯对寿命的威胁比酗酒更大。酒精已经如此伤身，接下来这几项更加不容小觑。第4名，吸烟慢性自杀，每根减寿几分钟。说到抽烟，大家都不陌生，吸烟有害健康的标语处处可见。但许多人年轻时仍抱着侥幸心理点燃了第一支烟。尼古丁带来一时的兴奋与放松，让人上瘾。可是香烟中的焦油、一氧化碳以及数百种有毒化学物质，日积月累地摧残着身体。首先是肺部，长期吸烟者的肺好比一间熏黑的屋子，沾满焦油和有害沉积物。久而久之，肺组织弹性下降，纤毛麻痹，清除脏东西的功能变差。结果就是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接踵而至，严重时一口气爬几阶楼梯都喘得不行。更令人闻之色变的是，肺癌，吸烟是肺癌头号元凶，大约90%的肺癌患者都有长期吸烟史。不止肺部，心血管也深受其害。吸烟使血管收缩硬化，触发高血压和动脉粥样硬化，增加心肌梗塞和中风的几率。烟草中的一氧化碳会削减血液血氧能力，使心脏、大脑得不到充分氧气，进一步危害健康。从头到脚，吸烟释放的毒素都在攻击器官，口腔癌、喉癌、食道癌、膀胱癌几乎无一幸免。医学统计给出了一个惊人的数据，长期吸烟会让人的平均寿命缩短至少10年。也就是说，一个老烟枪可能活不到70岁。而不抽烟的人也许能活过80甚至90。还有研究换算过，每抽一根烟大约减少11分钟左右的寿命。11分钟听起来微不足道，但如果每天一包烟20根
1年就是7万多分钟，相当于减少了50天的寿命。抽了10年、20年，又会减掉多少日子呢？可以说，每一支香烟都在偷偷加速生命时钟的倒数。现实中，因为吸烟而英年早逝的例子比比皆是。许多男人20出头开始吸烟，觉得自己年轻力壮，不怕伤。可到了40、50岁时，却被诊断出肺癌或冠心病，生命被按下了快转键。更遗憾的是，有些人在重症病房插着氧气管，追悔莫及地说，早知道就戒烟，但为时已晚。综上所述，吸烟的危害其实不亚于酗酒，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。然而在我们的榜单中，抽烟仅列第4名，这意味着还有3个习惯对男人寿命的威胁比吸烟和喝酒更大，也更容易被大家忽视。到底哪些坏习惯能超过香烟与美酒，成为更隐蔽的催命符呢？第3名，社交孤立、孤独寂寞，寿命悄悄打折。你可能会惊讶，孤独居然也是减寿的原因，而且严重程度高居第3名。没错，这里说的社交孤立，指一个人长期缺乏人际交流，缺少亲友陪伴的状态。许多人到了中年甚至老年，社交圈渐渐缩小，朋友亲人疏远，各种原因下越来越孤单。而这种孤独感竟然会对身体造成深远的伤害。从进化角度说，人类是群居动物，社交联系带来安全感和支持。当一个人处于孤立无援的境地时，体内会产生持续的慢性压力反应。为什么呢？想象远古时代，落单的人更容易遭遇猛兽和危险。我们的生理机制会在孤独时分泌更多压力，荷尔蒙如肾上腺素、皮质醇，让身体保持警觉。然而，长期的高压状态会损害健康，免疫力下降，睡眠品质变差，情绪烦躁抑郁，这些都是孤独带来的副作用。科学研究已经量化了孤独对健康的影响，有大型研究追踪了数十万人，结果发现，感到孤独或缺乏社交联系的人，死亡风险比社交活跃的人高出约30%。专家甚至惊呼，长期孤独对健康的破坏不亚于每天抽15支烟。换句话说，整日孤零零一个人对身体的伤害等同于1天1包烟的毒性。难怪有人把孤独比喻成无形的烟雾，悄悄地灭掉你的生命。更具体的说，社交孤立可能让人的寿命缩短高达15年之多。15年是什么概念？也许原本你能活到85岁，但因为长期孤独，可能70岁出头就走到人生终点。这绝不是危言耸听。孤独带来的健康问题有很多，免疫系统变弱时，小病小痛变得频繁且恢复慢，心理上的绝望感容易演变为抑郁症，严重时甚至增加自杀率。长期的心灵压力还会引发高血压、心脏病等心血管疾病。男性在社交孤立方面其实特别容易中招。年轻时也许忙于工作打拼，无暇经营交友。中年时，许多男人把重心放在家庭和事业，忽略了朋友联络。等到退休或孩子长大离巢，猛然发现身边知心好友寥寥无几。一些老人丧偶后更加孤单，如果没有意识主动走出门去交际，他们很可能陷入长年累月的独居状态。很多研究报告都指向同一个结论，缺乏社交支持的老人，比起有紧密社交网络的人，死亡率明显更高。总的来说，孤独就像一把无形的刀，一点点割裂我们与生命的联系。它让晚年生活变得凄凉不堪，也让健康每况愈下。所幸的是，这个问题是可以改变的。哪怕到了晚年，多参与社区活动，联络旧事，培养兴趣小组，都能有效减轻孤独感，延缓其对健康的侵蚀。但前提是我们要认知到，社交孤立并非小事，它对寿命的负面影响竟如此严重，足以排在坏习惯榜单的第3名。现在你可能觉得意外，喝酒、抽烟之后，连孤独都成了催命的杀手。而接下来排行第2的坏习惯，同样是许多人每天都在做，却没有意识到危险的行为，甚至可以说，它已经成为现代社会的一种流行病。第2名，睡眠不足，熬走了夜，熬走了命。熬夜，或者说慢性睡眠不足，在现代人的生活中几乎成了常态。许多男性年轻时为了工作或娱乐，3更半夜仍然精神旺盛，
不是在加班，就是在玩线上游戏、追剧、刷手机，凌晨1、2点睡觉是家常便饭，平均每晚睡不到6个小时。久而久之，睡眠债越欠越多，身体就像一台得不到休息保养的机器，开始出现各种故障隐患。充足的睡眠对人体有多重要？打个比方，睡眠就像人体开启的夜间维修模式，白天细胞的损伤、器官的疲劳，都需要在夜晚睡眠时进行修复。如果你剥夺了睡眠时间，身体得不到足够的维护，损伤就会越累积越多，长期下来引发一连串健康问题。首先，大脑受到严重影响。科学家发现，大脑中有一套糖泉淋巴系统，简单理解为脑脊液清道夫机制，只在深度睡眠时最活跃。它会清除脑细胞活动产生的代谢废物，其中包括和阿兹海默症相关的贝塔类淀粉蛋白。如果长期睡眠不足，这些脑内垃圾无法顺利清理，久而久之可能增加失智症的风险。同时，熬夜的人第二天常觉得脑袋昏沉，记忆力变差，注意力无法集中，就是因为大脑没休息，好像没充满电一般。想想看，手机电量过低时运行会卡顿，人也是一样的道理。其次，内分泌系统也会失衡。当你熬夜，身体的生理时钟被打乱，调节荷尔蒙的节律跟着紊乱。例如，皮质醇这种压力荷尔蒙通常在早晨升高，夜晚下降，让人白天清醒，夜晚放松入睡。但熬夜者夜间皮质醇仍维持高位，导致交感神经持续紧绷，心跳加快，血压升高，长期会演变为高血压等问题。又例如，掌管食欲的2种激素，饥饿素和受体素，在睡眠不足时也会失去平衡。熬夜会让饥饿素分泌增加，受体素下降。简单说，就是特别容易感到饿且吃不饱，尤其爱吃高糖高脂的食物。难怪不少上班族一熬夜加班，肚子就饿得受不了，泡面、炸鸡轮番上阵，日子久了，体重直线上升，脂肪肝也找上门来。再来，免疫系统同样深受牵连，睡眠是免疫细胞恢复和增强的关键时段。如果长时间睡不好，你会发现自己变得容易感冒、生病。国外有实验让受试者接触感冒病毒，结果每晚睡不足5小时的人，比睡7小时以上的人更容易发病。可见睡不好时，免疫大军们战斗力下降了。此外，伤口愈合也会变慢，肌肉疲劳恢复不及，整体抵抗力全面削弱。最严重的还是心血管与代谢疾病的风险升高，长期睡眠不足者罹患糖尿病的风险增加，因为熬夜会使胰岛素敏感性降低，血糖更难控制。同时，冠心病、心肌梗塞、中风等重大疾病也和睡眠息息相关。研究统计发现，每晚平均睡不到5小时的人，心血管疾病的发病率和死亡率明显高于睡7到8小时的人。还有调查指出，每天睡眠少于6小时的人，早逝风险增加约 13%。 这些数据敲响了警钟，别以为熬夜只是明天多打点瞌睡，它其实是在缩短你的生命长度。现实中，由于熬夜而殒命的案例也令人痛心。许多突发猝死的年轻人事后发现都有长期加班熬夜的经历。一些开车发生致命车祸的司机其实并非技术不好，而是疲劳驾驶，严重缺乏睡眠，导致反应迟钝酿祸。国际上一些重大工业事故，例如某些核电厂、化工厂的灾难，也被追溯到值班人员疲劳过度、注意力不集中所致。可以说，熬夜的危害有时是隐性的、累积的，但当它爆发时，可能是在毁灭性的场景中索命。综上，睡眠不足对健康的全面破坏力绝不容小觑，怪不得它稳居第2名。和前面的酗酒、抽烟相比，熬夜这个坏习惯往往更容易被忽视，因为很多人觉得熬点夜没什么，大不了明天多喝咖啡。但事实上，你熬走的不只是黑眼圈，还有生命中的宝贵时光。一旦养成长期晚睡的习惯，身体付出的代价可能是以年计算的寿命减少。现在我们已经谈了4个致命习惯：酗酒、吸烟、孤独和熬夜。如果一个人同时沾上这几样，健康状况可想而知会多糟。但即便如此，还有一个习惯的危害程度超过上述所有，是什么呢？提示一下，
你现在正在做的很可能就是那件事。没错，我指的就是坐着。接下来揭晓榜单冠军。第一名，久坐不动，沙发与椅子默默觉的坟墓。听起来荒唐吗？久坐不动竟然被列为比熬夜、抽烟更可怕的头号坏习惯。但这正是许多医学专家近年反复强调的观念。现代生活中，坐着已经成为我们耗费时间最多的日常行为之一。上班坐在办公椅，通勤坐在车上，回家坐在沙发，饭后坐着看电视，躺在床上玩手机。虽然姿势不同，但一样缺乏活动。我们以为身体在休息，殊不知长时间的久坐正在吞噬健康。人类的身体构造和运作从远古演化至今，适应的是频繁的身体活动。我们的祖先每天要走很多路，劳作狩猎，肌肉和骨骼需要规律运动来保持功能。然而，进入现代社会后，越来越多的人变成椅子上的族群，每天坐超过8小时的人比比皆是。有些上班族加班，甚至一天坐10几个钟头。这种生活方式对身体的伤害是潜移默化的，却极其深远，以至于被称为坐式生活病。那么，久坐不动到底会带来哪些问题呢？可以从头到脚盘点一下。心血管与代谢。当我们坐着时，消耗的热量比站立行走时要少得多，长期下来容易导致热量过剩，体重增加，肥胖又是糖尿病、高血压、高血脂的温床，会增加罹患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。同时，长时间坐姿会使血液循环放缓，尤其下半身几乎不动，下肢血液循环变差，静脉血液回流困难，可能导致腿部静脉栓塞。曾经有健康报告指出，连续坐姿超过1小时，下肢血流速度就会明显降低。久坐族群出现深静脉血栓的比例大增，一旦血栓脱落，堵塞肺动脉，就是致命的肺栓塞。所以长途飞行时，医生总建议要起身走动，活动小腿肌肉，就是为了预防血栓。同理，长期坐办公室的人如果缺乏活动，血液循环问题可能在不知不觉中埋下危机。肌肉与骨骼，俗话说用进废退，长期缺乏运动会导致全身肌肉萎缩无力，特别是腿和臀部的大肌肉群。若每天只是支撑坐姿，缺乏伸展和负重锻炼，肌纤维会逐渐减少。研究指出，人从30岁开始，肌肉量每年流失约 1% 到 2%， 而久坐会加速肌肉流失。肌肉减少直接导致基础代谢率下降，身体更容易囤积脂肪，形成恶性循环。而骨骼方面，长期坐姿让我们的脊柱承受固定压力且缺少变化，容易造成脊椎劳损。很多上班族年纪不大就腰酸背痛，甚至椎间盘突出，很可能都是久坐办公的后果。医生发现，许多椎间盘退化的患者并非重体力劳动者，而是终日对着电脑的白领。这正说明不动也是一种伤害。代谢与癌症，长时间坐着还会影响血液中的脂质和糖分代谢。有实验发现，连续坐几小时不动，血液中的有益高密度胆固醇水平会下降，而三酸甘油酯升高，长此以往，动脉硬化更容易发生。此外，胰岛素作用也可能变差，这解释了为何久坐的人糖尿病风险更高。不仅如此，国际上有流行病学研究指出，结肠癌、乳癌等某些癌症的发病率在缺乏运动的人群中明显较高。推测原因之一是久坐导致的慢性发炎状态和免疫监控下降，让肿瘤更容易发展。虽然机制尚在研究，但数据显示，体力活动少的人罹患上述癌症的几率比爱运动的人高出10几到10%不等。面对这些事实，医疗界开始用耸动的口号提醒大众，久坐是新的吸烟，意思是久坐的危害不亚于抽烟对健康的破坏，甚至有专家称之为舒适的慢性自杀。你觉得自己只是不爱动，但身体正因此一步步走向衰败。统计显示，每天坐超过8小时且缺乏运动的人，死亡风险比每天坐少于4小时的人要高出大约 50%。 即便每周有运动几天，如果每天其余时间依然久坐不动，仍然不能完全抵消其带来的危险。只有频繁地动起来，
哪怕每坐1小时就起身走动几分钟，才能部分对抗久坐的负面影响。回想我们的一天，早上开车或搭车坐着，到了办公室一坐数小时，午休时间继续坐着吃饭、滑手机，下班回家瘫在沙发上看电视。看似平静悠闲的一天，其实暗藏杀机。我们的祖先日行万步是为了生存，而我们现代人却日作万步送健康。难怪医生们发出警告，把久坐不动放在减寿习惯的第一名，因为它涉及面最广，破坏力最隐蔽。很多人以为坐着是在休息，但对身体而言，长时间坐着就是慢性伤害，从血管、心脏到肌肉、骨骼，没有哪个系统能幸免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久坐的危害并非完全不可逆转。如果你开始意识到问题，采取行动，例如每隔半小时就起来活动5分钟，下班安排步行或运动，假日增加户外活动量，身体还是能渐渐恢复活力的。关键在于改变习惯之前，先要改变观念，千万别再认为坐着休息一下没关系。当这个一下变成一整天整年间的累积，就会对生命造成难以挽回的削减。我们盘点了导致男人活不过80岁的5大坏习惯：酗酒、吸烟、社交孤立、睡眠不足、久坐不动。这些习惯中，有的看似寻常，坐着、熬夜；有的被低估、孤独；有的是老生常谈，却依然夺命无数，抽烟、喝酒。也许你会发现，许多人同时拥有其中不止一条。比如压力大的上班族，可能既抽烟又爱喝2杯，白天坐办公室不动，晚上还常常熬夜，交友也少。如果把这些风险累加起来，难怪寿命会大大缩短。男性平均寿命比女性短，其实很大程度上可以从习惯差异来解释。女性相对而言较少酗酒吸烟，遇到压力也更倾向寻求社交支持，姐妹淘聊天解闷，作息上也可能比男性规律一些。反观不少男性，年轻时不在意健康，挥霍身体本钱，到了中年依旧逞强，忽视医生的忠告，退休后又因缺乏生活重心而变得孤僻。当这些不良生活方式叠加，男性的健康往往在50-60岁以后急转直下，难以像女性那样活到高龄。不过，我们绝不能认命地说男人注定短命。事实上，改变生活习惯能大幅改写命运。国外一项权威研究指出，如果能养成5个良好的生活习惯，不抽烟、不酗酒、健康饮食、规律运动，维持正常体重，那么男性的平均寿命可以延长约12年之多。换言之，原本只能活到70多岁的人，完全有可能健康的活过80，甚至逼近90岁。基因固然影响寿命，但后天习惯的作用远比我们想象的大。有人统计，基因决定大约 25% 的寿命长短，而 75% 取决于后天的生活方式。可见我们每一天的选择都在为自己的未来寿命积分或减分。当然，改变并非容易的事，戒烟戒酒需要决心，培养运动习惯需要毅力。规律早睡对很多夜猫子来说，开始时也很痛苦，而走出孤独，重建社交圈，更需要主动踏出舒适圈的勇气。但请记住，那些努力最终会化为实实在在的回报。你的身体会越来越强健，精神越来越饱满，将来能享受更多天伦之乐和精彩人生，而不是把晚年时光消耗在病榻上。想象一下，如果现在40岁出头的你，愿意从今天开始改掉这些坏习惯，少喝2杯酒，少抽几根烟，晚上11点前上床睡觉，每天抽空快走半小时，每周打电话约老朋友叙旧，也许再过些年，你体检时发现血压血脂正常了，啤酒肚小了，心情开朗了。当你70多岁时，还能精神奕奕地和朋友打球、旅游，而不是提早进出医院，甚至告别人世。这样的晚年，难道不值得现在努力一下去实现吗？最后，我们强调一点，长寿不只是在乎活多久，更在乎活得健康，活得有品质。把这5个坏习惯改过来，其实正是朝向健康又长寿目标迈出的大步。不要等身体发出严重警讯才追悔莫及，现在就开始行动吧。如果您或家中的男性亲友有上述不良习惯，请务必重视并相互提醒、支持。改变永远不嫌晚。
医学上证实，哪怕中年以后戒烟戒酒，开始运动，也依然能显著降低患病风险，提升余寿。总而言之，男人并非活不过80，只要远离这5大减寿习惯，活到90甚至100都有可能。与其说命中注定短命，不如说很多男性是被自己的生活方式拖累了寿命。幸运的是，命运的这一部分掌握在我们自己手中。我们所做的每一个健康抉择，都是在为未来的自己积攒生命的厚度。希望看完这篇影片文案，每一位观众朋友都能有所启发。从今天开始，审视并改善自己的生活习惯，把烟吸掉，把酒杯放下，早点上床睡觉，动身去户外走走，打一通电话给许久未见的老友。为了您爱的人和爱您的人，请好好爱惜自己的身体。让我们一起努力，拒绝做那种活不过80岁的男人，争取成为健康长寿的榜样。记住，健康的生活方式就是对生命最大程度的尊重与善待。愿大家都能远离那些催命符般的坏习惯，迎接更长、更健康、更精彩的人生。